闺女，起立，收腹，挺胸，抬头。干啥呀？今天下午要见一个商务帅哥，你现在必须得包装。咋包装？拿来。Later， 学咋样了，闺女？闺女，你先别学了，你都快疼了。看有没有你白领的气质，多商务的帅哥都能拿下。哎呀，太像样了，闺女。但你现在有件更重要的事儿。啥事儿？把刚才学的全忘掉。没时间了，闺女，你现在赶紧换身衣服，记住4句话：优雅，少说话，少夹菜。没问题。少咧嘴笑。出发。Hello， 送你的见面礼，你好帅呀！是的。这个你，让我对你司机好。好呀。挺好。叔叔，小兰。好，上车。你这全程天幕还挺好看的。不过呢，我这个人比较注意防晒。不好意思。你好，北滨。主驾你先说。关闭遮阳帘。搞定，遮阳帘关上了。这样就不用怕晒了。小韩，你这么做不累吗？不是你干啥呢你？你要是累的话就躺会儿，后排有脚蹬，所以能调节143度，半小时吧还能看看镜。这身坐还真挺舒服的。我这车啊是浩博 HT。哎，叔叔要是喜欢，现在正好在预售，起步价才22了。哎，你这包。我先了解了解，咱先吃饭去吧。好。到饭店了。不是你做梦还吃呢？坐好了。我吃饱了。你吃这么少啊？是，平时他饭量就小。啊，行，我也买单，早打包里。你好。你这搞错了吧？这些我都没点。这些这位女士刚才在后厨就已经吃完了，所以没上。你饿了。渣男，这么快就找到新女朋友了，无缝衔接是吧？我们已经分手了，你体面一点。他跟我长得这么像，忘不了我你就直说。你别以为他喜欢你啊，你不过是我的替代品。他是我初恋。初恋？我才是替代品？你毛头套！我是她表姐，表姐，我还要死，你们两个哈。你是哪？别想错我，我可没答应跟你和好。哈，你想多了，我是怕在遇到的时候尴尬。李想同学，主驾你好。等饭到重复火锅店。你不会是跟踪我吧？哼，还有位置吗？我先来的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只有一个位置了，二位认识的话可以拼个桌。认识。服务员点饭。请问，霸气单人餐。你能不能别总学别人？不，你咋这么自信呢？你好，您的餐齐了。小多少名字？还说不想跟我喝？哎，分手了胃口好，我自己吃了。你就是嘴硬，永远都不会主动道歉。哪次不是我先道的歉？我这是受够了。服务员，打包。女主人上车了。啊！完了，上班又迟到了。老板，不是我故意迟到，都是刚刚那个人他乱扔电梯。小韩，你是不是一个个傻子？见客户，你好好给我表现着。刘总，听说你平时特别喜欢喝茶，小韩会茶艺，让他给你展示一番。可以，这可以。慢点啊，别着急啊。我还
还有一个非常擅长的茶艺武术。这个不简单呀，这个。哎，对不起。你聊，直接签合同。哎，快点合同啊！我们这茶艺一般，这茶泡的还不错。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这下能下班了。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。哎，左涵啊！放下刘总。哎，这车还挺舒服。能不舒服吗？这可是我们熬夜加班给老板换的智己 iOS 6，100万内性能超强，800伏的双碳化硅平台。你们老板挺会行车。那可不，我们老板可是加班费都不给的铁公鸡，当然把钱花在刀刃上，20万出头就给自己一个豪车体验。能不懂吗？我们老板每天都想带一遍，充电10分钟，上班开1周，还有一键 AI 代驾功能，开上路还能全方位 AI 导航辅助。它的一键贴边功能让我这种新手也能轻松停车，不用担心剐蹭。您看听得进吗？这件这边真不错。它还有一键寻迹、一键脱困，也都非常实用。刘总再见。喂，老板，我能不能直接回家，明天再给您还车呀？可以。真的吗？但是下班不打卡，不还包。哦。不要管了。这人可真没素质。闺女，明白，看着我吧，不让他出去喝酒。小娘儿，花一村天使，你俩咋来了？叔，我俩找你喝酒去。走。还找帮手了？要想出去喝酒，就得过我3关。行。第一关，不改变形状，挪动2根筷子，把鸡蛋移出来。这还不简单吗？这样，那这样，移出来了。行啊。第二关，不扒开橘子，看里面有几瓣。这上哪儿猜去？10瓣。那这个呢？12瓣。你咋知道的？叔，这橘子上面的小白垫是给橘子使松紧原理导罐，有几个小白垫就有几块橘子了。第3关，让泡泡一直飘在空中不落地，你就能出去喝酒了。哎，我知道了。这一关得我爸自己过。It's a beautiful day。你以为我爸能听得懂英语啊？ You mix baking soda with white vinegar， 应用小苏打和白醋反应 make carbon dioxide， 生成二氧化碳。Bubbles can float in carbon dioxide。泡泡可以漂浮在二氧化碳中。哦，这么回事啊！在密闭的鱼缸里，用小苏打和白醋反应生成二氧化碳，浓度足够高时，泡泡自身的重力就能和浮力平衡。王炸！媳妇儿，你咋回来了呢？你们仨给我出来！这咋回事？要造反呢？都是我二舅整的。都给我捡回去了。媳妇儿，你闭嘴！30秒给我恢复原样。29、28、27、26、25，收拾的还挺干净。妈，爸，你就去我。你去，姐夫，没想到你这么怕媳妇。我怕啥？我那是不跟风的天使。这样，哎，来了，媳妇儿。来，接着9块9到59块9，统统买齐。
我这鞋一件才9块9，这算便宜。因为不仅便宜，还能再打折，买2件能打9折呢。我还用了省钱卡，领完券又省了，最后能省263元。这么便宜，那我也去沃尔玛囤点。哎呀，我要回去沃尔玛了。该谁出了？啊，那你们俩玩吧，我不玩了。我也不玩了。等会儿，我零钱还没有呢。姐夫，啥钱呢？对啊，我俩没钱。没钱。妈，你俩吓的，那点钱我不要了，玩玩别玩。你这是啥？拿来吧。我错了。还有吗？没有了，钱真没有了。哎，妈，我包衣服里还有。媳妇儿，别打脸，